我们做完了前中心的垂直以后呢，在我们的斜边将臀围的这个线，水平线稍微固定住一下，稍微固定住一下，让它不要跑位上面会比较好做。然后接下来呢，我们顺着我们的 BP 点往上扶顺，往上扶顺，那将扶顺的这个分量呢，在我们的侧颈点的位置，侧颈点的位置把它固定住，顺着这样子的一个过来，一个过来，注意到我的手势，肩点的位置，固定住。那我们这一道肩线，就出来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是要再处理呢我们的腋下这个位置跟我们的那个胸部胸褶量的问题。那在这个位置你们特别要记得是这个位置呢，一定是顺着这边，顺着我们的前胳肢窝的位置下来，然后呢，把我们的胸褶量呢抓出来。当我们的胸部呢越突出的时候，那我们这个地方弯下去的位置呢，它就会越伸到这里面，它就会越长。但是呢，它的一个高度一定也是在这里，所以呢，当你这边的高度越高，那这边推下来的时候，我们的胸褶量呢，也会在这个位置上面呢形成。也就是说，当我们的 BP 点，我们的胸部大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褶量相对也大，这一段也长。那我们这个前袖圈呢，就是顺着我们的这胳肢窝呢，这样子下来。现在呢，我把这个手背呢先拆下来。那如果是我们的客户的话，你就让他把手举起来我们这样子，我们的胸褶量就出来了。我们是用胸围线的这一道线直接过来，那这样子平均把它捏起来。好，那所以呢，这个呢，接下来我们顺着先做一下我们刚刚手背的那个缝合记号，好，再把手背缝上去。好，当我们这样子固定的时候呢，确定呢我们胸部胸褶这个量呢，不会让我们下面就是 BB 点以下的这个布料呢，会有太多量或是垂坠的一个情形。好，那现在呢，我们把前面这个胸褶把它抓出来。那第一支折子呢是在 BP 点下，BP 点下的位置。那因为我们这位客户呢，他的肚子有稍微尖尖的这样子感觉，所以我们的第一支折，事实上呢，我们不会抓得太多然后第二支折子呢，基本上面我们会是在我们的前一点的位置，前一点的位置呢，水平下来，我们抓这一支折子。那抓这一支折子的一个重点呢，为什么要放在这位置？当我们要做6片的无斜边的裁剪的时候呢，这一道线呢是很好使用的一道线。
接下来呢，我们就在斜边，斜边把它固定在斜边上。好，那现在呢，我们做这样子整个边的有个粗胚的时候呢，我先把记号线呢把它画下来。首先，这个是我们的颈围线，然后这一道是侧颈点，然后这是我们的肩点，这样子5寸。好，这个袖圈呢，我们的前一点的位置呢是非常重要的。那这个是我们的前臂围，然后顶到这个位置。那基本上面呢，现在呢我画的这个点呢，也就是我们梭织布料接袖线的一个最高点。那一般呢，衣服在做的时候呢，看到的袖圈往往会比它下降呢，大概在0.7到1公分左右。那这个是针织布料要卡住的时候可以用到的。那一般呢会用到这一道线，一般的梭织面料会用到这一道线。但是针织面料它可以卡紧一点，让整个的衣身片显得修长的时候呢，就会用到上面这一道。好，现在呢，我就这边把它做好记号线。我先做好记号线以后，等一下拿到平面上的时候呢，再把它画精准一点。好，那我们可以透过这个胚布，我们可以看到这边，这是我们的斜边线。好，那当这些线呢画出来的时候，同时我们来检查一道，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同围线在这里，这边盖过来还有一点阴影，它已经从原本我们在量身得到的尺寸是这个，但是事实上呢，经过我们用胚布来试做以后，因为布料本身它就是会跟我们身体实际上有一些距离，所以呢长度呢也会有变化。所以你可以看到呢，现在呢我们圆形上面我们的臀围线呢，我们就要调整到这个位置了，调整到这个位置。那当然这也是经过呢 BP 点经过斜边弯度的一个弯曲，因为你一弯它的长度就变长了，所以呢我们原本所设定的尺寸呢就要被增加出来。那这边就走到这里。那以前片来讲呢，前片就在这个位置上面。现在我们所看到的虚线的这一条线呢，才是我们胚布完成，我们圆形完成的前臀围线。那腰围的部分也是一样，我们可以看近一点的，就是透过胚布，我们原本的这个腰围线，前腰围线在这里，这边都还有一个阴影。也就是说，我们量身的时候呢，我们这一段的距离是腰围，可是完成的胚布呢，我们的长度是这样子。这也是告诉我们说，其实我们在做衣服的时候呢，常常所用到的量身尺寸，经过布料的转换，我们都要加入呢我们布料上面
布料上的一个空间厚度的长度。好，那我们基本上面先前面这样，我们接着呢，先完成我们的后片。接下来呢，我们做后片的胚布的一个覆膜。那首先呢，我们先把这个记号点，这个记号点呢是我们的后颈点的记号点。好，那我先把它钉在我们后颈点的位置上面。好，然后呢，我顺着呢，把我们的前中心这一道线，这一道线，把它稍微绷直一下。然后呢，这个是我们在量身的时候、定位的时候特别讲到的很重要的一个上背长的一个长度。那我在这一条线上面，这一条线上面呢，也把它固定一下。好，然后呢，中心线就这样顺过来。那我们从我们的后颈点到我们的腰这一段呢，因为我们是贴量，所以尺寸是这样子。然后呢，这一段到这一段是我们的后臀长，所以如果以贴量的方式呢，它的尺寸呢是准确的。好，但是呢，因为我们现在放宽下去呢，你们会发觉呢，我们的后臀线跟这道的后臀线就会有个落差。那也就是说，我们在量后总长的时候呢，会有这样子落差。也就是说，当我们在做直筒的衬衫直管下来的不是弧度的，是直接下来的这个款式的这个线条呢，我们就会扣掉呢，约略是这样子的一个尺寸，约略是这样子一个尺寸。好，那我们现在呢，在我们的臀围这个位置呢，稍稍把它固定一下，让它不至于线条跑得太严重。然后呢，我们这个是我们首要定位的，因为它即将要穿入呢我们的腋下点，这一条线。那我们在这边呢，我们也稍微固定住一下以后呢，顺着我们的手势，顺着我们的手，从这个位置，这是我们的肩胛骨，往上扶一下，轻轻的扶，不要用推的，因为你这样会把这个布料给顶上来。然后呢，这个位置这边这条线很重要一点，不要让它掉下去，保持一个水平。我们把多余的这个量拿过来，这就是因为介于我们这一块肩胛骨，这块肩胛骨呢一个厚度，身体的一个厚度呢，我们把它掰过来，掰过来，好，来到这个的位置。好，那接下来呢，在我们颈围的这个位置，因为我们颈围这个地方是不是也是肩胛骨本身这个地方也是有一个突出状，我们从这个位置呢把它顺到这边来，推到这边来。那你会发觉呢，在推的过程里面呢，我后中再把它固定一下，在推的这个过程里面，因为颈子呢它是往前倾，所以这边这个就会稍稍的偏离过来了，偏离过来了。好，那我这边这是我们原本的后颈点的位置，所以因为肩膀的关系，它就这样扶顺过来。好，那我就这样子点点点把它，把它扶顺到这边，然后我这里把它剪一下，好，要不然掰不过去。好，推，把它推过来。好，好，过来一下。好，推过来，然后呢，我们把这一点，这一点呢，平推到我们的侧颈点，我在侧颈点的这个位置，侧颈点这个位置，再把它固定住。好，那这个部分呢，就是我要抓出来呢，我的肩胛的这个量，我的肩胛的这个量。我用我的丝针挂一下，让这个量顺一点，就是基本上面在这边是我的指点。
好，那等一下我们在平面上面的时候呢，再把这边再画精准一些些。那接下来呢，我就要来做我这个部分的定位。这个是我的尖点的位置，这个是我颈点的位置。好，那我就这样子，就是这样子。那现在呢，我就顺着我这一道线，把我的后颈围把它画出来。你们可以看到呢，这个是我们后中心的这一条线。那很明显的呢，我这个地方已经掰过来这样子一个距离了。掰过来这样子的一个距离。好，这个颈圈。这是我的后颈圈，就这样过来。然后呢，你们会发觉呢，这边呢有时候有一些浮的。那其实这个部分呢，当我们在做款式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稍微做一下间折的转移，也是可以收掉一些的。那当然你也可以把它拽一个折子过来，但是拽一个折子过来呢，常常会影响到下面这一条我们原本在用的无领接线的时候呢的无领接线。所以这边有一点点松分呢，我们到后来我们再来核实一下，核实一下，我们整个组合出来了以后，两片组合出来，我们再来看这边的量，那基本上是这样。然后现在呢，我就是要顺着这个位置呢，把我的袖圈画出来了。这边是我们的尖点，这边是我们的尖点。那我们可以看呢，我的腋下点在这个位置上，在这个位置上。那在这个位置呢，我们很重要的一点呢，我们是要呢，因为我们的手背是这样子扶过来的，所以呢，我们不要做有一种手势就是直接这样子挖，因为那是不合理的。所以呢，在这位置上面呢，我们用我们的一个皮尺，到这个弯度，到这边，我们约略用这样子。这是我一点的弯的地方。好，那现在呢，我把这个地方再把它剪一下。好，那我们看在这个位置它有个空隙洞，然后在这边呢特别要注意到呢，我们的臀围这一条线，臀围这一条线这边不要让它有这样拽下来的感觉，或者是往上掉的感觉，都不要让我们的臀围这个位置呢，维系在这个位置上面。好，那我前面呢跟我在腋下点呢跟它固定住一下。我们要固定腋下点的时候呢，我们可以让我们的客户呢把手抬起来。所以我现在先把这个手背呢把它卸下来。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呢，是我们的上背的一个纬度，就是我们的一个基准点。所以当它从这个位置，这一条线，它必须归到我们这个上背长的这个腋下垂直的水平线上面。所以呢，我们把它 hold 在这个位置上面。然后呢，这个是我们的腋点的位置，把它固定住。那这样子呢，我们这一条线就会维持在一个水平上面。好，那这样子看下来呢，好像在这个位置上面呢，这个位置事实上是我们袖子活动量很重要的一个位置。这边呢是要先空出来的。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把这个折子把它收起来。收折的时候呢，
从我们的肩胛骨肩胛骨这个地方呢顺下来。为什么后背呢都是以我们的肩胛骨？因为它是一个凸点它是一个凸的一个面积所以先这样子把它顺下来顺下来顺下来呢，然后稍微固定住。好，那这样子呢，我们就来看呢，这个我们的1点的对不起，我们的后中心后中心的这个位置，我们跟它顺一下，后中心顺一下。但是记得，因为在整个后背来讲，这个一个是突兀的，所以我们要维持后中心这一条线呢，事实上是在这个位置上面好。所以呢，这个顺下来了以后呢，它很自然的就会往另外一边走所以我们的后中心点呢，就会变成在这个位置上面，所以呢，它也从原本的这个点移到这个点移了大概0.5公分。当然每一个体型不一样每一种体型不一样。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就来抓我们这边这个量的折子，在凹面的这个后背的折子。好，垂直上下垂直。好，那第二支折子呢，靠斜边的这个折子呢，我们是要以后一点的这个位置垂直下来因为往往在这个位置呢，是我们要做公主线要做公主线后公主线的位置或者是说我们要做6片裁医生片的一个基准。这样子我们在原型上面的使用呢，会更贴近于我们实际上在版型设计上面呢比较重要的一个依据点。它刚好是一个身体凹从这个地方凹过来做转折的位置所以在这一条线上面呢，做我们的第二支折子呢，在原型上面是最合适的。好我们先暂定一下。好，现在呢，我们到了我们的侧面了。那我们到我们侧面呢，这个是我们抓的折子然后我们可以看呢，我们原本设定的这个1点的这个位置这边是位置不动的那我们的身体就这样子顺下来。好，然后呢，这边给它剪开一下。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因为这个人台呢，它是模仿真实的人体，就是真实人体附模出来的，所以呢，它的髋关节这个地方呢，它有一块肉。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在我们观察体型的时候，你特别注意到呢，前片这个位置是比较平的，这边因为有块骨头，所以它常常是一个突出状。所以呢，当有凸点的地方呢，也就是我们可以做折子的位置。当然另外一个方式是我们可以用融位把它融进来否则呢，我们这一道线前片的这一道线跟后片的这一道线呢，其实因为它的弧度大，它的弧度小，所以它的量会比较大。所以在这个地方呢，你可以做一个折子作为缩缝份所用。那你也可以觉得是说分量太少了，不用，我就用缩缝的就可以了。这个呢都可以让你们自己去决定它但是老师在这个地方呢我会考虑呢，我可能会用一支小折子。好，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呢，现在呢，你把镜头调近一点现在呢，这一条线呢，我盖下来的时候呢，我的臀的这一条线是不是就掉下去了？掉有这样子的一个长度。所以呢，我在这一个位置，就是我们讲的最凸的这个地方呢，我把它做一个折。
把这一个臀围线呢，把它吊起来，收的位置在这边就好了，短短的一个折子，短短的一个折子收在这边，短短的折子收在这边。好，那这样子呢，我在这边呢，先把它画一下。我先做一个记号记号，我们等一下就在平面上会比较方便我们工作。好，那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是这一点，那事实上呢，我们的腰，原始的腰在这个位置了这是我们量身的这个腰围线，到了斜边呢，它伸到这边，因为身体这样子拐过来。那这个位置呢，这个位置在我们的臀围线上，我在这个地方收一个折子。那如果说另外一个我不收折子的时候，我这个会往下掉，这边刚刚有做过往下掉，那在这个部分一样要缩，让它这样子回来所以呢，同时在做圆形的时候呢，一定要特别注意到呢我们的体型好，我先大略的画一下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后片的情形那我在每个点上面先做上记号线因为在人体上面不好弄那等一下测好了以后呢我再拿到这个人台上面呢，让各位再确认一下好，然后呢做完这个部分呢，我要把我的那个袖圈这个地方，后拢这个袖圈这个地方呢，把它收好等下手背这边我们再来把它收。必须要出来一些必须要出来一些，要不然顺不过来。好，那我现在呢，把前后片呢拿到人台上面，拿到平面上面呢，我把它画好以后，顺便把它车起来，然后我们再来人台上面看精准一点。这个是我们胚布取下来以后做的记号线，现在已经做好的这个记号线，我们从臀围线这边开始看起。这一道跟这一道前臀围、后臀围，然后红色的这个部分呢，是我们胚布做上去以后的实际上所完成的尺寸，也就是说布料跟身体之间的一个空缺长度的一个空缺度补上来。然后呢，我们再看到这个位置上面这是在后臀这个地方多了一个折子，也可以用缩缝把它缩缝起来然后这一道线跟腰围这一道线其实是合并起来的然后呢，这边呢是我们前面的胸褶量。那你可以看到呢，在这边这样子，这是比较细的这边是比较比较宽一点点的那这是我们的胸褶胸褶的分量。那这个位置呢是后片，后中心呢大概过来有 0.5那后背这个位置，因为它弧度比较大，所以它的折子也比较深这个靠后片呢靠向斜边的这个折子呢，是从我们的后一点这个位置呢切下来，这样子呢，这个折子跟这个折子，我们要做6片裁接的时候是很好那个操作的一个部位。好，那我们再往上面看到这个是我们的肩折，后片的肩折，然后呢这个是后背的袖圈。那这边这2道线
蓝色的这道线就是我们一直很强调的这一道线呢，沿过来就是我们医生片呢袖子医生片袖子的一个最高点。好，那它连接的点呢，就是我们的前片的这个位置。好，前面的这个位置。好，这样子，这个是我们目前从人台上面拆下来的这个布块。好，这个胚布我们把它完成的。那现在呢，我们再把它车缝起来。这个是我们整个胚布圆形穿戴我们人台上面的整体上面的一个效果。前中心那我们的 B 围线，然后整个肩线袖拢圈袖拢圈过来，在胳肢窝的部位完全这样子贴着。然后呢，我们的 BB 点跟肩膀之间呢，有这样子的一个空隙在这里面然后整个的 B 围线，然后我们的腰围线，蓝色的部分呢是我们的量身尺寸，然后红色的这条线呢是胚布整个完成的正腰围的一个尺寸。也就是说，我们从前面一直在讲到的身体跟布料之间呢，产生一个厚度的一个布料的长度落差。那臀围线也有这样子的一个效果。那现在呢，整体上面呢这样子平顺，在做的时候呢，不要有太多的皱褶。那我们这边呢，事实上我们没有跟它抓得很细，因为这个我们不是在做紧身衣所以基本上面呢，这个是我们身体的原型身体的原型，不要产生任何的一个皱褶的一个情形，斜纹的情形，这样子出来是比较标准的。好，那这个是前片，那接下来呢，我们把人台转到后面来。后面这边呢，一样后中心这个地方我们用丝针把它固定把它固定住。然后我们的上背长上背长的这个位置把它顺过去，然后肩膀肩线。那很重要的一点，一定要跟各位呢特别理清楚的是，肩点这个位置呢，我们的后背，因为手背呢是这样子平顺过来的，所以呢不要这样子挖要从我们的肩，从我们的后一点这个地方顺过去顺着手背的弯度的地方过去那这样子顺下来。然后呢，我们的后面的两个腰折线呢一个呢是在我们的后一点下来拉这一道线，那这一道线呢跟前面的这一道线跟前面这一道线是前面这道腰折线呢是刚好可以让我们做6片的版型的时候呢很好用的一个基准线。然后再来是肩胛骨下面的这个腰折线，到臀部呢大概5-6公分左右把它消失掉好，那我们现在接下来我们来看斜边这边。斜边这里呢，我先把手背呢让客户把它抬起来好，那我把它卸下来那这边呢你们会就看到很清楚的一点是我们的后背长的这个位置呢，直接到这边衔接的我们的前袖圈拉过来所以呢整个的身体是会从这个位置呢斜到这个位置上面来，所以这边是凹的这边是凹的，因为我们手背的走向是这样，所以这边前一点这个地方稍微凹一点，这个位置呢稍微平直一些这是我们的斜边。那我们的 BB 点拉过来的这一道那个胸折线再来是我们的腰线的位置那再到我们的臀部这个地方那我们的后臀因为它有多这一块那个肌肉在这里，所以这边的分量会比较多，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呢做一个小折子。那并不是说每一个客户的体型呢都有这个折子，那要看呢它的定位的情形。那这种体型的客户呢，
它这一坨它这一坨特别的发达，所以会有一个小折子在。没有这个小折，你也可以用缩折让它存在。那最重要的是呢，我们的臀围线这一条，臀围线以上的尺寸呢，在前后片衔接的时候呢，不可以有任何的一个斜纹对得起来的时候呢，它就是前后是平衡的；对不上来的时候，就必须是做调整。那基本上面呢，这是我们原型整个的操作过程。完成的胚布原型呢，我们重新把它拆掉，然后复制到我们的平面原型上面来，平面纸板。那这边呢是我们的肩颈围的部位，颈围的部分。然后呢，接下来是三围，打圆圈的这个部分是三围的一个精准尺寸。然后在这边呢，特别必须要跟各位讲解的是说，我们整个人体的一个呈现呢，前面胸褶呢是绝对存在的一个事实。所以呢，我们打任何一个款式，它胸褶量呢，不管你是用转移掉的，或者是用设计线呢把它涵盖进去，它的分量就是必须要处理的。然后呢，我们的后背这边呢，我们的肩褶也一定是存在的。不管它是0.7公分，或者是1公分，或者是1.5公分，它就是真确的存在。所以我们必须呢，把所有的分量 hold 过来呢，肩褶的这个分量呢，绝对不能够就让它凭空消失。一旦凭空消失呢，我们的整个的衣服可能就会从这个地方呢垮下去。所以呢，平面原型板呢，是给我们做平面打板的时候呢，一个很强的一个依据，让你知道我们的胸褶的量，让你知道我们的肩褶的量，让你知道我们的后腰褶的量，让我们知道我们的前腰褶的量有多少。那这个是一个我们在制作上面的时候呢，很强的一个基准。那在这个部分呢，因为我们的原型呢，基本上面会有一定的松量，那穿上来的感觉就是这样子。所以呢，当我们在做合身的衣服的时候呢，你特别去注意到，可能就不需要有多大的一个放量出来，但是呢，当你要做紧身的时候呢，特别注意到像这样子一个分量，你还是可以抓身的，那依照呢这样子的一个平面原型出来呢，这样子一个松度呢，我们在我们的 B 围上面，我们有4公分的一个松分，那我们的腰围的这个部分有3公分的松分，那 H 围的部分呢，整圈它有3.5公分的一个松分。那以上呢，这是这次呢，平面原型呢很完整的一个过程呢，跟各位做介绍，希望这个影片呢对你有帮助。